Ladies and gentlemen， 今天是2015年11月12号国父孙中山先生150周年的生日，现在来到海拔3275公尺的合欢山的中央山脉的武岭蒋公为了纪念他的部分。然而在今天现在的天气大概在2度到3度之间，天气还算还不错，天气还算还可以，比上个礼拜来的话稍微冷了一些，所以这个礼拜的话，可能在下个月可能开始就会天气就会变得更不一样了，有可能在12月中下旬就可以开始有点飘雪跟结霜的部分。在正前方可以看到就是整个合欢山庄，在这个山头的前面右手边台十字甲线就是所谓的松雪楼，可以看一下这边的风景。这是武岭的停车场，它的全景，保护的纸皮被，还有一只小黑。